是长安医院胸腔内科主任姚志伟医师。因应武汉肺炎的疫情，全民都养成戴口罩的好习惯，但是有一些错误的使用方式，反而会让大家陷入更大的感染风险中。因此，以下会分享5个戴口罩的重要观念。观念1：口罩不是无寡毒波比，必须选择外科口罩或同等级医疗口罩才能达到防疫效果。布口罩、活性炭口罩通通都没有效。观念2：戴口罩一定要戴好戴满，要能够完全遮蔽口鼻才行。正确戴口罩分为4个步骤。第1步，有颜色面要朝外，鼻梁片在上方。第2步，戴上并拉开口罩，口罩下缘轻轻盖住下巴下缘。第3步，轻压鼻梁片，使口罩与鼻梁密合。第4步，照镜子或触摸检查是否正确佩戴。正确戴上口罩之后，千万要记得不可以碰到口罩的外层，这是非常重要的观念3。因为呼吸的气流会使口罩外层吸附更多病菌，因此千万碰不得。若要调整口罩位置，只能从口罩内侧或耳带处调整。但长时间戴口罩总是需要吃饭喝水，因此观念4就是要告诉大家，需要暂时取下口罩时能怎么做呢？我建议先选择人群较不密集的空间，降低感染风险。接着拿干净的卫生纸垫在桌面，将口罩外层朝上放置于卫生纸上。重新戴上口罩后，记得将卫生纸丢弃，并且洗手。最后也是最重要的观念5：口罩隔绝了许多病菌，因此根本是个超级感染源。所以在取下口罩的时候，一定要特别严谨，避免前功尽弃。首先必须从耳带取下，再说一次，不可以碰到口罩外层。接着将口罩有颜色面向内折，把充满病毒的外层包在里面后丢弃并洗手。要记得，勤洗手与戴口罩是一样重要的防疫基本功。我们刚有提到飞沫传染，那病毒是没办法移动的，所以它需要靠飞沫去做一些传播。那可想而知，我们早上起来打个喷嚏可能不小心就捂着嘴巴，然后呢，这个飞沫呢就找到一个地方很粘着，所以它就粘着在我们的手上。我们又摸一下眼睛，就透过我们这样的触摸，就带入了把这个病菌带进了我们的黏膜。那事实上呢，病毒一跑出来的话，可以持续维持48个小时的感染力。如果它不小心落在不锈钢比如说我们的手机或者是手把等等上面，它的存活会再增加一点点的时间。那但活性可能会下降，可是它会持续造成传染的一个风险。那又一此一说啦，如果说洗手不用肥皂，就等于没洗手这是一个研究所呈现出来的结果。那另外一个就是，如果说洗手不擦干手，其实也是等于越洗越脏所以这凸显出我们要落实洗手的重要性。WHO 提出来洗手的5个时机，第一个就是吃东西前，第2个是照顾小孩之前，再来就是看病的前后，以及上厕所后，最后当然是擤鼻涕后打喷嚏之后，就务必一定要洗手。其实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洗手要洗得正确，跟戴口罩一样。你有戴口罩，你有落实洗手戴口罩，可是你没有做得很正确，你就等于白做了。所以洗手要洗得很正确是重要的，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在统计学上80%-90%的人都是随便洗手细菌只要20分钟就可以繁殖下一代，所以正确洗手是很重要的。那其实在很多文献也指出，洗手有几个越洗越不干净的部位，就是像虎口的地方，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会再叮咛各位，就是说一定要洗手洗得很正确。那时间的部分来讲的话，我们湿洗手在 WHO 的定义里至少要洗超过40到60秒，而干洗手也至少要20到30秒。因为我们手上有些污垢，其实并不是酒精可以洗得掉的，所以我们要仰赖肥皂的碱性的这个所谓的洗净的能力，加上流动的水才能够洗掉。所以除非你没有水源，我们才会建议单独用酒精的干洗手来做一个所谓的消毒手部卫生的一个动作。
如果由疾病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我们知道现在很多不是病从口入而已，还有病从手入。所以如果说今天我们洗完手之后，我们再去到处做触摸比如手机也好，或者是电视的控制器也好，或者是上厕所也好，这些动作呢都可以增加我们再度交叉感染的风险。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如果假设洗完手，就尽量不要再去做污染物的触控，然后还要做彻底的居家清洁，以免你再做传播感染。然后最终其实如果你要再去摸你的嘴巴、眼睛或者是鼻子前，一定要再度洗手。内搓揉手掌，外搓揉手背，夹搓揉指缝，弓搓揉指背与指节，大搓揉大拇指及虎口，立搓揉指尖，腕搓揉至手腕。